Hello，大家好，我是你的夏河夏叔。前几天在美国发生了一个大事件，全世界都在讨论啊。年仅31岁的保守派公众人物，川普最亲密无间的好战友，美国青鸟的头目，顶级版的护城风查理·科克，在犹他州的一所大学里面举行辩论活动，被当场枪杀。他的女儿和他的妻子也在现场，酿成了一个非常让人悲痛的人伦悲剧。坦白说，在噩耗传来之前，我个人并不知道查理·科克是谁，他有什么样的政治诉求，有怎样的政治主张，我也不甚清楚。但我始终坚持一个不变的观点：任何人都有权利去发表自己的观点，包括政治主张。无论他讲了什么，刺伤了谁的耳朵，能否接受，都不应该成为他被政治谋杀、暴力伤害的理由。那么，为什么原本在华人世界知名度并不算很高的查理·科克，却能够在简中圈里面掀起一股轩然大波，甚嚣尘上，讨论至今依然没有停止呢？它的起点是源自于一群老男人们的雄竞。众所周知，在简中世界有大大小小的各种政治之威，他们每天主要的任务就是趴在 X 上面不停地发推特。他们不但点评中国的事情，不但点评华语世界的事情，还要点评世界各国的时事政治。但我们都很清楚，人的知识储备量它一定是有限的，即便是再博学多才、才高八斗的人，他所关注的社会议题的角度，他所关注的国家、关注的民族、关注的信仰、关注这些国家和信仰所产生的各种社会割裂的问题，他都是术业有专攻的。没有人可以在全球的政治格局之中扮演一个全才的角色。但是这些老前辈们在整个的简中世界里面已经形成了自己固有的一个生态链。那么在这个生态之中呢，有的时候大家比的不是质量，而是比的速度。那为什么要比这个速度呢？这就回到了我刚才说那两个字：雄竞。我们必须清晰地面对男人之间的那个妒忌心，其实也是非常非常的可怕的。我认为在某种角度上远远超过女性之间的雌竞。他们自认为自己的心胸无比的宽大，实际上内心就是一群嫉恶如仇的市井小民。其中有一位我还比较欣赏的 YouTuber， 就是因为这种心态发了一条推文，给自己引来了大祸。这个人就是我们熟悉的二爷故事。他在 X 上的名字叫做二大爷。那么就查理·科克的遇刺事件，他发表了怎样的推文呢？二大爷发完这条推文之后呢，在短时间里面也引发了不小的讨论，但仅限于华语的中文圈，就是一些川粉和川黑的唇枪舌剑之争。按说这也无伤大雅。那是从什么时间节点开始，二大爷这条推文变成了一个不同层次的概念呢？是来自于另外一个中文的时政博主，他叫悉尼奶爸，他发了这样一篇推文，把二大爷给举报了。悉尼奶爸把二大爷举报了之后，这件事情可就不得了了，他的影响和震荡就不仅限于中文圈而已，很多英文的博主也开始加入到这个阵营，其中还不乏许多在政治上极具影响力的华人或者是英文大咖。许多网友就纷纷表示，一定要利用这次大举报的行为，把二大爷就是邓海燕先生彻底的驱逐出境，让他滚出美国。那么这个截止到此刻依然没有平息的大举报运动，是否会让邓先生最终无法获得美国的政治庇护，滚出美国呢？我不得而知。因为我不太清楚美国社会对于政治庇护的要求标准都有哪些，尤其是今年的美国社会对于很多政治的敏感议题也有了一些自己不同的改变和判断标准。从法理上来看，美国移民局大概率是不会因为一个人的言论而取消对方的绿卡或者是在美居留的身份的，因为这需要投入大量的司法资源，也有可能被法官判违宪，这笔账是不划算的。但是从另一个角度来看，这件事情也充满了危险，因为二大爷本人申请的是政治庇护。那么如果彻查他的政治庇护材料是否属实的时候，一旦有夸张、隐瞒或者是虚报，那他极有可能就会被驱逐出境。这件事情最为敏感的地方，还不是说美国的司法是否能够包容二大爷所谓的言论自由，而是政治庇护这4个字。
其实我一直想发表一个这样的观点，但是我一直认为这个观点可能会比较的刺痛很多人的心灵，包括我自己对于美国的政治庇护相关的司法法案也不是十分的了解，我就一直保留着。但是今天谈到这个话题，我就把我这个观点拿出来。我个人认为，所有在美国或者在其他的一些民主自由国家申请政治庇护的人，他多多少少都会有一定的撒谎或者是夸大的成分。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和世界格局的不断的变化，申请人要不断的用各种各样的故事版本去丰富自己的政治庇护理由。那在这个常年向各国政府不停的去讲述自己必须要得到政治庇护的必然理由的同时，人的内心就会变得非常的拧巴、扭曲，甚至是精神错乱。就是作为一个自媒体人，你想追求理中客，但是作为一个生活中的人，你又要寻求一个陌生外语国家的政治庇护。大家能体会到吗？这两者之间本身它就存在着矛盾，而为了平衡这个矛盾，最终能够拿到政治庇护这种身份，一个人就必须长期的去违心或者是遮掩一部分自己真实的想法。那么如果这样子的话，所谓的言论自由它能够充分的被表达、被使用吗？不能啊。当然，二大爷的人生并不是我们本期节目要讨论的重点。从我个人的情感上，我是希望二大爷先生能够平安地度过这次公关危机。本期节目我想展开讨论一下，为什么华人世界只要有华人的地方，举报就永远蔚然成风。虽然说喜欢在背后背刺别人是一个人性，它并不是一个党性，但是为什么举报这两个字在华人世界里面它永远挥之不去，百试不爽？这个问题很复杂，它也很宏大。首先我们必须梳理清楚一个问题，就是海外反共圈的生态。所有人，包括你，包括我，包括他，我们为什么反共？是因为我们曾经在中国社会或者是与中国相关的地区生活的时候，感受到了中共巨大的不自由、人权迫害、舆论压制。于是乎，我们本能的想去追求真相，想去为这个社会发声，至少为自己的遭遇呐喊出来。那么只要你呐喊了，只要你说出了中国不喜欢的论调，本质上你就反共了。你不反共也得反共，只不过有人是不小心被变成了反共，有的人是做好了准备，我就要反共。不管你因为什么反共，但是一旦你把反共变成了一种职业化道路的时候，你的身份必然遇到非常大的困境。绝大多数的异议分子曾经在中国生活的日子，其实就是非常平凡的老百姓，无论你是什么阶级，但你都没有达到中共权力中央的既得利益者那个身份。客观的讲，你在中国社会也从来都不是主流，这是我们必须要去面对的一个残忍问题。你放眼望去，所有在海外发生的人，有一个算一个。在中国，有人是政治权威吗？有人是经济权威吗？甚至连文化权威都没有。那这一小撮人在中国曾经勇敢的发声，他到底能够代表谁呢？你能够代表中国主流的民意吗？从今天来看，我们仿佛真的不能代表人家，我们充其量也只能代表自己和极少数与自己相近思想的人。也就是说，我们不但手中没有实权，实际上我们覆盖的受众也相当有限。在中国，你说了中共官方不爱听的话，你就会被清洗，你就会被限制，甚至你会被报复。那么当政治权力这样子去对付你的时候，你的社会权力也在缩减。你还有朋友吗？你还有单位吗？甚至你还有客户吗？以上的种种权限，在中华人民共和国，也就是你的母国，你逐一丧失了之后，其实你在社会上也就逐渐的被边缘化，丧失了所谓的主流价值合法性。于是乎，你只能出走海外。但是要搞清楚，你出走海外不是资金的需求，不是经营的需求，更不是技术为了不断升级的需求，而是政治诉求，就是你不满中共。所以你与所有的平凡移民者最大的区别就是你反共。那反共它是一门才艺吗？反共能否作为一个生存手段来维系自己的人生呢？显然它是不能的。
没有任何一个国家和任何一个组织会因为你的精神反共而养活你，不断的给你拨款。于是乎，你只能在海外自谋生路，利用你身上最大的一个特质，就是反共。因为你就这点地方与众不同，其他的才能你可能很平庸，还不如那些平凡的打工人呢。可你一旦把反共给职业化了，给社交化了，反共就不再是一种潜藏在人心里的精神理念，它就变成了一种职业需要。那么你所从事的这份职业，它的职业属性里面就有一个非常吊诡的逻辑，就是你反共必须得反得足够的绝对，你必须得反得相当纯粹，你必须是逢中逢共必反，不然就会有很多人质疑你以反共为职业的职业精神是不专业的，是不到位的，是在浑水摸鱼的。这就会导致你本是秉持着自由、客观、中立的理想来做这件事情，但这件事情一定会让你滑向另一个类似于文革的极端，就是没有绝对的事实，只有绝对的敌人。在中国，党执行的是什么？忠诚不绝对等于绝对不忠诚。到了海外，社会要求你什么？反攻不绝对等于绝对不反攻。这也就是王爵啊、二大爷啊等等这些非常优质的超级博主，虽然把自己的平台运作的比较成功，但自身却遇到了很多的尴尬和困境的根本原因之一，就是他所出售的产品和他所受众的这个土壤彼此之间，它是有天然矛盾的。他的文化素养和职业素养告诉他，他一定要尽可能的去中立去评价社会和政治议题，可政治议题有的时候往往没有中立的空间地带，它就是非黑即白。政治博弈中间那个所谓的理智的客观地带，它往往是随着时间的流逝由历史书写出来和定性的，但是在当下它很难找到求生的土壤。就比如说海外有一个非常庞大的族群叫做知黑，那么很多知黑呢，他们经常挂在嘴边几个 slogan， 就是只要他听到了与他思想或者是诉求不符的言论，他就直接攻击你，你还没有脱脂，你身上有脂味儿，你都到了外国了之后，怎么还没有融入当地的主流社会呢？大家听听，他所有这一系列的理论全部是虚无的，他对于不同声音的发声者提出这种近乎于不可能的要求，折射的是他内心的自卑和充分的焦虑。在心理学上，这叫自我厌弃，就是他自身没有能力摆脱他自己的文化根基，甚至文化根基这个事情也很难摆脱，它是一个不可能的任务。于是乎，他把这个更高纯度的目标投射到其他人身上，用来绑架别人。在绑架的过程之中来论证自己，我脱脂脱得更彻底，你脱得没有我彻底。他这种心理层次就恰恰证明了他自己非常的知。你能有这种精神概念，就代表了一点，不知庐山真面目，只缘你身在此山中。你还在这里面呢，你才能有这个标准。去质疑别人是否融入当地的主流社会，这本身就是一个非常虚幻的目标。这个目标它怎么能够实现呢？又有什么样的一套标准来能证明它是否已经被实现了呢？很多人认为自己外语说得很不错，也结交了不少外国的朋友，他就融入了当地的主流社会。但是肤色、样子、种族、文化基因，你血液里的 DNA 这些东西可以改变吗？这些东西是没有办法改变的。那么在外国人眼中，你依然是一个中国人。你们就仔细想一想，有非常多的老外在中国混了很多年，中文说的非常的流利，请问他的中文说的再流利，你是听不出来他是外国人吗？也有很多金发碧眼的老外白人在中国甚至参加了很多相声秀、脱口秀的表演，不管他把中国的问题说的再有趣，他脱口秀玩的再地道，请问你会把他当成郭德纲吗？你的笑声更多是来自于一个外国人居然可以把中文说得这么溜。但是当你真正对中国这片土地有任何的迷思和迷惘的时候，你会去找他交流和倾诉吗？你当然不会。为什么？因为在你的眼中，他始终是一个外国人，他的语言水平和社交能力只是他把一个国家的工具给运用得很娴熟而已，但这并不代表他彻彻底底融入了那个民族。融入那个民族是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更何况这有什么必要吗？
这个世界非常多发达的民主国家，它都是移民国家。这个国家最有魅力的地方，就是能够接纳不同的种族，接纳不同的声音。黑人在美国几百年了，他脱飞了吗？马斯克已经贵为世界首富了，那川普还动不动让他滚回南非呢？他脱离南非了吗？你别说这种跨种族的、跨国籍的，我就问你，你是一个农村小地方的人，你勤学苦读考上了名牌大学，留在了中国的北上广深，请问北上广深的土著，他认为你是那儿的人吗？我从14岁就生活在北京，在北京生活了20多年，而且我在北京生活的条件比绝大多数我北京土著的同学们物质条件都要高得多得多。那他们也没有把我当成北京人呢，他们依然认为你是一个东北人，住在北京而已。我的户口一直在中国的杭州市，但是我没有在杭州生活过几天，我也不会说任何的浙江话。请问那些浙江人在一起夸夸其谈的时候，会因为我有一张杭州的身份证而认为我是浙江人吗？那这一切的举例就倒推回我们最初所讨论的那个议题，所谓的融入当地，它是怎么融入呢？多元化社会最伟大的点是多样性共存。如果你反其道而行，把摆脱自身的特质当成融入当地社会的一种标准来衡量，你的逻辑就在否定多元化这件事情。否定多元化的你从来都没有出国，因为你的脑子里面始终在执行中共的那套系统。中共的政治系统恰恰就是必须同化、整齐划一，否则就给我消灭。第三点，为什么海外的华人圈他这么喜欢内斗呢？甚至很多人都发现了，这伙人内斗的这个频率和残忍程度，比很多中国本乡本土的居民还要夸张，还要下作，还要没有底线。首先，我们必须得接受一个残酷的事实：海外华人世界所拥有的社会资源是相当稀少的，尤其是海外中文时政圈，它本来就是一个非常小的小蛋糕，想吃它的人还层出不穷的多。第二点是很多人不敢面对的一个客观事实，就是绝大多数的海外华人，你跟他聊天，只要涉及到深度问题，你会瞬间的发现他就是流淌了中共的血液呢。中共刻在每一个中国人骨血里的东西叫做 DNA， 那不是涂脂抹粉，不是你想换就能换的。你如果想把那个东西彻底的去掉，只有一种方法，重新投胎。所以你看看每一个所谓的反贼大 V 们、反共的积极人士们，谁用的手法不是文革的手法呢？我之前提到过文革这个问题，被很多人给吐槽了。他们说你不懂文革，你也不懂民主，你居然把民主社会的很多群众运动给比成文革。我告诉你，是你们不懂文革，你们一直以为文革是个政治游戏，不，文革是个人性游戏。文革是什么？文革是酒精。至于说不同国家的不同酒种，把这个酒精是做到18度、28度，还是58度，还是88度，那是因地制宜的事情。但文革是酒精，这本身它就是一个事实。为什么？因为文革不是政治法术，文革煽动的叫人性之恶。只要遇到不同的声音，就立刻不择手段的去反击，扣帽子，清除异己，清扫声音，让你肉体毁灭。你反文革，你的行为却恰恰证明你在执行着文革的遗风啊！正是因为这种文革遗风在所有中国人的心灵深处从来没有消散，所以即便你看海外这些反共圈，它也分出了很多的派系。因为只要这个毒素没有吐干净，派系是必然存在的。你看看，就这么一块小蛋糕，它分成了多少个派系？王菊二大爷那是一个派系，法轮功那是一个派系，舔台派又是一个派系。即便很多人最初的初心只想说点实话，他并不想占任何的派系，但是随着长期观望这些派系的斗争，你难免就会有倾向。有了倾向之后，就还是中共那套叫什么山头文化。为什么派系这个东西在各个历史时代甚至各个国家它都没有办法彻底的清除呢？因为所有讨论理念、哲学思想的人，他心底都非常的诚实，派系比理念更重要。
理念是一个太空泛的东西，只有派系它才真真实实的存在。它最真实的魅力是派系可以打倒别人不同的理念，来证明我的理念是对的，只有我才应该存在。经历了30几年时间，海外民运圈异议人士的不断生长，一茬一茬的更新迭代，他们给整个中文社会带来了什么正面性的作用吗？你惊奇的发现，居然一点都没有。这是为什么？你仔细想想，他们有没有对中国的历史进程造成过1厘米的推动或者是阻拦作用？有没有过？8964跑出了那一代，法轮功逃出了那一代，公知时代跑出了那些，3年疫情期间跑出来的这些不同声音不能忍受的人，包括我，这些人都是干嘛的？这些人都曾经认为，只要我勇敢的发声，就可以让中国发生根本性的改变，但实际上全他妈沦为了情感博主。大家不要生气，情感博主也不是一个贬义词，毕竟这活儿也不是人人都能干的，技术含量也不低。但如果你不能接受这个title，你硬要把自己变成一个民主运动的革命斗士，第一，没有任何革命成果，连一个像样的组织都没成立出来；第二，哲学理论层面对中共几十年的发展趋势完全误判，迄今为止就没有一个人预言准确过。要理论没理论，要资金没资金，要组织没组织，要武装没军队，除了他妈打嘴炮，一打了小40年之外，浪费点舌头，帮助那些同样不满中共体制的人抒发和缓解一下心情。请问你他妈不是情感博主，那谁是情感博主啊？既然是情感博主，就必须要搞清楚一件事情：如果你最大的功能就是心灵 SPA massage， 那么你无可避免的就要智力降级，向下兼容，去按摩你可能那些瞧不起的客人。而且我说一句不吉利的话，每一个这样的博主大 V 未来的客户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因为当全世界的华人都发现你们是情感博主的时候，你们的政治公信力也就荡然无存了。我们都要深深的去感谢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那个长城防火墙，因为有那个东西立在那儿，大家还有点遮羞布，还可以继续的给自己这个老脸擦点烟粉，仿佛不那么的粗糙。如果有一天中共真的把长城防火墙拆了，就让14亿同胞都翻墙来看一看 X 的简中圈，你觉得那是什么效果？那个效果是大家都反了，拿起菜刀上街去推翻这个中共，还是大家会更爱中国呢？我相信很多人和我都曾经有过同样的心路历程，带着一个愤青的心翻到推特上去看一看真实的声音。第1年激昂，第2年新鲜，第3年不同的声音，第4年我去你妈的，这他妈就是一个粪坑啊！这个圈子可以活活的把反贼给看成粉红，它到底有怎样的魔力？这多荒谬啊！所以我就把这个预言给大家放这儿 ：X 的简中圈迟早会变成爱国主义教育的新摇篮。说完了海外时政圈的一个生态之后，我们再回到本期的主题上来讨论一下，为什么有华人的地方它就有举报，而为什么在这些自由的国度里面，这些海外华人互相举报和撕咬的时候，那个丑态、那个残忍的程度更胜过中国本土呢？第一点，大家都有身份焦虑，尤其是以政治庇护为理由获得在留资格的人，他本身身上的敏感点就比别人要多得多。一旦你的言论有过激行为，就会被扣上危害公共安全、煽动仇恨的帽子，然后当地政府就可能对于你去申请的这个政治庇护的身份开始严加的审核，极有可能就让你的这个申请过程变得非常的不通畅，或者是最终失败。那么什么人最了解整个这个政治庇护里面的门门道道，哪些地方是坑，哪些地方是雷呢？就是走过这条路的人，那他一定是海外华人。知己知彼才能互利互害嘛。你让一个对中国一无所知的老外去举报你，他都不知道从哪一点下手。
他都不知道举报如何能在手里玩成潜在的武器，并且精准地完成目标打击。第二点，传播学里面的，我的声音渴望被听到。每个人都希望在新闻的第一时间迫不及待地去展现自己的清醒、觉悟和正义性。而正义性该如何体现呢？最主要的一个手法就是去打压那些还不够正义的人。一旦这种打压有了成功案例，就让很多人找到了整个平台机制里的漏洞和 bug。要知道，中国人是没有原则的，这是中国人的缺点，也是中国人的优点。中国人能够在千疮百孔的历史中活下来，就恰恰的依赖了他极其的没有原则。哪怕今天我们在唾弃的制度，人人都以诛之的政策，只要有一天它又能产生价值了，马上臭不要脸的把它翻起来继续使用。比如文革中的举报风。第三点，骨子里流淌着中共的血液，走到哪儿都是永永远远的中国人，一定要把中国威权体制的这套模型给它到处的去复制。在中国生活的时候，举报告密通过党政机器来对人进行言论上的打压，是一个屡试不爽的方法。上到中南海，下到小学生，都知道告老师、告领导这种极其奏效的短平快方式，即便很多人移民到了自由的土地上，也会情不自禁地把它拿出来反复的使用。而且由于在自由的国度里面，会玩这套法术的人不是那么许多，所以它用起来那更是百发百中。在中国社会，每天可能一个部门要接收到几千万个举报，它要酌情处理，甚至很多东西它要选择性的不处理。但是到了自由社会，由于玩这个游戏的人不多，所以一旦形成大规模的举报，很多部门和政府它就要相当的重视。而观察社会风向的变动，去揣摩各个政府机关可能最在乎的敏感点是什么，这是中国人与生俱来的本事。这他妈不就是察言观色的放大版吗？这不就是揣摩圣意的精神所在吗？一个外国人，他可能活了一辈子，不知道去哪儿举报别人，他只会打电话报警。但是中国人则不然，你把它放在任何一个土地，给他2年的时间，他立刻就把当地所有的政策和政策的敏感点研究的那是头头道道，哪个漏洞可以骗取福利，哪个漏洞可以构陷他人，无师自通。为什么？因为在中国的时候基础打得太好。你别看很多的知识分子，很多的反共人士，很多的民运人士天贴标榜，他们之所以离开中国，追求的就是所谓的那份言论自由。他们所追求的言论自由，是在我的心灵边界上的言论自由。如果你的言论自由一旦踏伐到我的心灵边界的时候，我就立刻用我们家乡的方式，让你尝尝言论自由的厉害。所以这也就是很多海外的观察人士曾经说出过那句绝望而悲观的话：如果让海外这些反贼和民运人士夺取了中共的江山，他们的残忍手段那可比老共有过之而无不及呀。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是中共的亲儿子呀。他跟他父亲有了思想上的矛盾，不代表他流淌着不是他父亲的 DNA， 你懂吗？而怎么才能换掉这种 DNA 呢？我刚刚不是说过了吗？重新投胎转世。所以我从来都没有过那种痴心妄想，通过一些反对的声音，通过一些革命的力量，就可以把中国骨血里流淌了几千年的劣根性给它退却掉，让这个民族变成一个更包容、更有爱、更文明的民族。不可能的，这是不可能的。大家放弃这个念想吧。大家如果自认为自己的心灵已经觉醒了，高于很多人的智力水平，你只需要做一件封建迷信的事儿，就是默默的烧香祈祷，去祈祷中国人特有的这种内斗文化不要继续的去污染这个世界。因为我已经看到了这个征兆，在过去长达半个世纪东西方意识形态的对决过程之中，西方对于东方世界的改变是经济上的，但如果你讨论思想层面的，
我感觉到美国正在渐渐的中国化，不管这是天意还是美国别无选择的历史趋势，但这一切糟糕的现状已经初露端倪，而我们完全无力改变。我真的不希望看到在未来的10年、20年、30年的时间里面，全世界各个国家都逐渐的回到单边主义、回到保守主义中去。到那个时候，中国老大哥就可以更加自信地对着麦克风说：天下乌鸦一般黑，我们不过彼此彼此。